在渔港的海面，常可以看到不少海漂废弃物。台中市环保局全国首创，在梧栖渔港的游艇码头设置了两座海洋垃圾桶，会吸入海水，留下垃圾。而一个月下来，已经清理了80公斤海漂废弃物。渔港码头大批的海漂废弃物载浮载沉，水面也有不少油污。现在有这个利器海洋垃圾桶来协助清理。桶状的结构体就装设在浮动码头边，底下的泵浦将海水吸进来，漂浮的垃圾和油污也跟着带进来，过滤之后排出干净的海水。台中市环保局在梧栖渔港设置了两座海洋垃圾桶，一个月内已经清理了80公斤的海漂废弃物。会随着潮汐涨退潮，所以一般都设置在那个浮动码头，配合浮动码头这边来设置哈。台中市环保局表示，台中港一天有两次的涨退潮，将大批的海漂废弃物带进港，仅靠人力清除已经无法应付，而海洋垃圾桶除了可以全年运作，也能降低人力成本。主要的垃圾目前根据研究结果的显示，它事实上是经由河川的部分它往外海带以后，然后透过潮汐的部分又把它带回内陆，所以事实上我们还是就是清理我们所造成的一个垃圾了。工程师评估，每座海洋垃圾桶的有效范围是半径5公尺，以台湾港的游艇码头来说，必须设置10座效果会更好。渔会表示，除了需要考量潮差是否影响效果，也要避免影响渔船的靠泊。进出的动态、动样，然后动线也都要考虑下去哈，不要说会影响到我们的渔船进出，还有渔民的作业哈。环保局表示，专家和渔民的建议都会纳入评估，未来将会规划以太阳能运作，加强清理的频率，来发挥最大的环保效益。记者林建生、王龙涛，台中报道。